什么人派来的？陛下，娘娘，如胶，你怎会在大梁？婉儿呢？公主，她破了。你敢说你这次来大梁，就没有抱着让季楚成为驸马，跟你一起回去的念头？我已放弃。笨蛋，从感情上，你喜欢他那么多年；从政治上，他又可以帮你。你们从小青梅竹马，我要是你，傻子才会放弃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季楚，我不要了，给你个机会吧。我剩的时间也不多了，长痛不如短痛。我们两个之间本来就是一场孽缘，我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，我马上就要离开了，再也不回来了。可现在我已经离不开你了。让我安安静静地离开我好吗？我不管你是谁，不管你来自哪里，我都不许你离开我。今夜是臣妾陪陛下最后一次用膳，夫妻的缘分便到此为止。以往的爱恨情仇都在这酒中，朕陪你喝。臣妾会永远陪着陛下。你这个毒妇，把这里清理干净。是。